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周文卡修。我们今天拆这台是联想的 Thinking Book 15IIL 哦，它的螺丝就配置这样，全部都一样大小哦。然后我要拆这台是因为客人把面板摔破了，我要换面板。他换面板的话，看这里会跟这个可能是整台都要拆起来才有办法分离。哦，那个都去摔到啊！看这边拆这个哦，有时候拆得起来，我不知道装不装得回去啊。等一下，我们就先拆吧，反正这台也没拍过。它的 A 壳是铁壳，是合金的；B 壳是塑料的。目前上拆是还好。这里面应该不会有螺丝吧？理论上联想应该不会做这样的配置。哇，这边都摔到断掉了。OK， 这么多线。哦，这边也是风扇部分也是很脏。哦，看一下里面的配置。哦，这台用 AGI 的 SSD 啊，这是原厂配的吗？原厂会配 AGI？好奇怪，这个可能我觉得他应该有换过 SSD， 我觉得啦。然后记忆体在这边，不知道有没有扩充，这个要拆了才知道哦。今天没有要动这边，我们要拆这一片下来就好，所以可能跟萤幕的地方要稍微做一些分离。这边都有断掉的、摔断的碎片。哦，注意哦，这一只螺丝比较短，这一只要稍微注意一下，这一只是比较短的。哦，剩下的2只都是配置比较长的螺丝。好，然后这里注意看哦，这里都有那个箭头，要拆有箭头的地方哦。好，先把螺丝收起来。这是萤幕的接头，然后通常还有分离的，都还有 WiFi 的部分要分。WiFi 在哪里？WiFi 在这里。
我原本想要把它整个拆起来，但是想说算了，它从这边可以拨就还好。哦，因为我有先试拆了，我觉得我不知道它这边有没有卡到这边，所以说我决定把它拆下来，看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啊。感觉应该是没有，算了，我还是把它拿掉好了。这怎么拆呀？对啊，应该往这边施力没错。哇，爬不太起来呢。好，没关系，我先试这边好了。哦，我知道我为什么很难装了，这边已经被摔到都卡到它荧幕的那个 V 壳了。不行，这个好像还是要拿起来。我刚才试了一些方法，发现到它不是跟华硕一样，不是用这边拆的，它是直接用卡扣的方式从这边弄起来，然后再卡回去就可以了。它不像华硕，有的是要搬过来然后再拿出来，还是说它摔到我搬不过来，我也不确定。哦，但是它就不能直接从这边拿，因为它确实有扣在这上面，然后再加上这边已经都卡住了。哦，这真的很难拿，可能要从这边出力，然后最后从那边出来。哦，我这边有点变形了，我这装回去也是个考验呢。
要做这跟手机那个一样，直接哦，后面有胶条，直接拉开。不行，这要是断掉就好笑了。好险好险！这要是断掉就好笑了。OK， 它这边撞到这边就会碎掉，有点麻烦的过程。OK， 谢谢大家。